9月1号就要开学了，那么现在北北联合续招的简章才出炉。北市五校，那么新北五校总共释出了530个名额，双北已经有录取的学校学生也可以来再参加联合续招。也就是说呢，你一手保留原本录取的学校，另外一手还可以参加续招。不过啊，这个续招要等到9月15号才定案，私校就很担心，到时候如果呢有学生减少了，导致学校因此减班，那么老师又该何去何从？